2024总统大选，如果参选人侯友宜、赖清德、柯文哲，请问你比较支持哪一个人？好，如果以这个来看呢，赖清德一样第一名，35.4%，柯文哲第二，33.3%，侯友宜18%。但是如果是四卡都，那民进党是否就真的是躺着选呢？因为赖清德呢，就到了，你看哦，明明是四个人出来选哦，但是票都没有。赖清德票几乎没有被分散嘞，你看他从35%嘛到32%，而且他还是第一名。然后柯文哲25.9%，侯友宜16.2%，好，郭台铭12.6%。所以瓜分到的是谁的票？好，瓜分到的就是柯文哲的票、侯友宜的票。所以你说要不要团结呢？但是问题来了，好，那怎么团？怎么结？哎，这个也是一个艺术嘛，在选举里面的艺术啊。亮哥你怎么看呢？从民调好也看呢，柯跟侯坐在一起，你是怎么想的？他们两个本来就很熟啦，新北、台北合作的项目多得要命，对不对？本来就很熟。我觉得柯是这样，你刚刚讲的对啦，就是我们对总统是不是适合唱歌啦啊？那可能50岁以上的人不这样认为啦啊，就是你即使唱的跟张学友一样好，也不一定会得分呐，那是角色的问题啦啊。那我觉得也看得出来，他的年轻人的支持度大概就是到顶了啦。哦，天花板。所以为什么会掉？因为掉的就是50岁以下的嘛，50以上的。柯文哲事实上历来的民调，我们都发现他60岁以上的民调没有超过2位数，比如说 T 台做出来是9%，对，那很低耶，很低耶。哦，那这个当然有很多原因啊，这个第一个原因就是他不稳定啊，那第二个就是他那个党是新的，所以大家没有投票的经验嘛，除了台北市之外，大家没有投过民众党嘛，那老年人多半是根据经验来投票啦，他投过很多次民进党，投过很多次国民党这样，所以这个就是他的问题啦。因为昨天我看他办那个姐妹后援会啊，本来我看来的都是欧阿桑，我说哇这个得分哦，因为你现在就是缺欧阿桑，结果后来发现又是年轻人跑来了，结果你这个就是没有得分。因为我觉得民进党打那个丑女打错了啦，因为我看民调女性支持者不是他主要的缺点啦，他跟侯友宜也差不多。我看 T 台的民调31%女性支持赖清德，那另外两个人都是28%哦，赖清德这么高啊，所以女性事实上三个人差别不大。我觉得侯友宜可以努力，因为大家喜欢治安，对，侯友宜的最大特征就是稳定可靠，所以他应该要去强调他要做人民的保姆这个角色。防美的部分怎么办？什么议题？因为防美。对，因为再来接下来这个赖清德先，对，然后再侯友宜嘛。但是赖清德去，因为美国已经很表态很明显了，让他低调啊，也不会有这个之前这种突袭式的这种高规的什么样的一个突袭的访问。好，所以接下来的重点啊，侯友宜访美啊，怎么加分呢？侯友宜其实访日就蛮加分的啦，那访日就给人家感觉蛮从容的啊。事实上，据我了解，麻生本来接见他哈，心里还有一点疙瘩。那结果双方谈的比预期还久。那后来两个人一起出来的时候，麻生就是接受他了，因为麻生本来是比较偏民进党的啦，也不瞒大家说啊，我觉得侯友宜是这样啊，今年啊，真的是国际的整个氛围，基本上对侯友宜是有利的啦，就是中国大陆、美国跟日本都对侯友宜相对友善啊。那如果你这样的一个局面还搞到菲律这样分裂成三股力量啊，就没有掌握住好的时机啦。说实在啊，因为现在美国的氛围很清楚，就是越来越多美国的政界跟智库认为赖清德比较像陈水扁，而不是蔡英文。这个你是没有办法改变的啦，因为人家也对你做了很多观察，就是你一路走来的决策模式、讲话的样子啊，这个不是说你现在就什么蔡英文路线啦、四个坚持啦，
这样就可以蒙骗过关，不可能啊，你不能把美国人当作小孩子了啊。所以这个氛围，我坦白说了，赖清德八月十五号去美国，能够不没有失分就好了啦。而且美国给他的规格大家也知道嘛，就一个晚上一个下午，而且都不能公开，他不能够安排额外的人见面啊，所以基本上就是让你去纽约，然后去旧金山，就这样，就这样而已啊。可是很可能中国大陆还是会对这个事情做表达反对的立场啊，所以台海我认为还是会有一些状况啊。那这个时候就考验侯友宜的发言了啦，因为我讲白了，我觉得民进党一定准备好了啦，包括总统府啦、行政院啦、国防部啦、外交部啦、1450啦，大概就会利用这一波来做一些基调都完全一样的发言，那一定会铺天盖地啊。那这个时候就考验侯友宜，他能不能针对要点啊，讲出有别于赖清德的立场。就是我觉得他最近已经开始修了，就是讲话越来越沉稳的样子。你看那个跟柯文哲那张照片，对，你有没有注意到他那个笑容啊？那个笑容是练出来的哦。他最近在很多场合都是这个笑容，是那个是练的，不，因为我自己选过，我知道啊，就是他是逐渐就稳在一个表情上面。那逐渐就要给人家一个可靠、沉稳的感觉了啊！可是就是中国大陆对赖清德这个访问那个美国啊，他肯定是反对的了。那做什么样的事情我们也不知道。那侯友宜如何这个就刚好这个适当的来表达这个他有别于赖清德，那站在中华民国的立场。吴子嘉说：“如果赖清德访美，肯定会军演，你觉得嘞？”我也认为是，可是就是看什么情况了、规模多大？不，因为佩洛西那一次就是让你感受到的嘛。对，就六个地方同时来嘛。那麦卡锡那一次是军方专家都认为更严重，可是他没有让你有感觉，可是他有几个穴道，飞弹飞跃，你就没有看到，没感觉，看不到。然后山东舰也出发了，对不对？那。央视也播了那个影片就是模拟的一个那个坦白讲都是全权到位的动作了啊。那这次会做什么动作我们不知道，可是你就是要有一种适度的一种回应啊。那他运气也不错，因为他是九月才要访美，他很可能就是在赖清德柯文哲之后才访美啊，所以他也可以做一个总结了，压轴了，对对对，所以我觉得整个节奏对他是有利的了啊！我刚刚也讲的那个国际的氛围，实际上也是对他是有利的啊。那就看他如何把这个，我觉得刚刚你讲到那个办那个演唱会啊，跑掉了很多30到39岁的，对不对啊？这个你就看出来，你不要以为年轻人只是跟你来起哄而已啦。事实上，30到39岁也是年轻人啊。可是他期待你帮他解决问题嘛？对。那他们也知道台湾的问题了，哦，所以为什么住房政策赖清德很难得分嘛？因为蔡英文七年就已经证明都是在那边出呼口号，而且现在兵役又要延长啊，连规划中的都可以算已经盖好了，哪有人这样搞啊？连租金补贴也把人家算进来，哪有人这样搞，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年轻人也是很实际啦，就他会看你说你这个一看就是做不到嘛，说你要盖几间啊，那难度很高的啦，说实在哦，可是租屋透明就是实实在在嘛，嗯哼，哦，或者说我们讲那个实价登录实实在在嘛，就是我是觉得年轻人也蛮聪明的啦，他就是觉得说你要跟他讲真话啊，我觉得柯文哲拿到年轻人的票。因为我自己在当网红，我很清楚啊，网红年轻人最在意的就是真实啊。对，就你不要骗我，你要跟我真心互动啊，你要一下就掌握到我的处境，就你有同理心啊，然后跟他对话有对话到他的心里的感觉，那你就会得到年轻人的支持啊。那我觉得侯友宜应该朝这个方向去努力的，他还有蛮大的空间，尤其是女性嘛，对。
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